好，今天非常高兴哦，请到雅欣老师来介入这个课程。那这个课程最主要是因为未来想象计划的部分把美术课程跟建筑做结合，然后在化工科上课，所以这个是应该说还蛮跨领域的部分。也就是说，你不是美术班，你也不是建筑科的班级，但是却是来上这样的课。那接下来时间哦，我想说我不再多说，我就把时间留给白雅欣老师，好吧？好，谢谢大成老师。那我们来看一下哈，我替你们准备了一些简报哈。因为这个主题呢是多重视角，那我想说，那你们有不同的视角去看一样东西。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哈。对，你们看一下哈，基本上你们在所属的一个空间的时候，不假如说你们对这个空间的感受是怎样？请教一下，你们在这间美术教室跟你们平常的教室哪一间比较大？这间比较大。那它有没有比较宽敞？没有。没有，为什么？买很多其他东西。OK， 所以呢，在一个空间里面，可能课桌椅占据了比较多的空间，那剩下的空间你们会觉得说，这边的桌子比较大，好，那比平常教室的桌子还要大，所以它占据了很多空间之后，那剩下的空间才是你们的，哦，你们才能使用。所以你们觉得说，哎，虽然这间教室比较大，但是它会比较拥挤一点，会比较温暖一点，好，这就是空间的意思。那你们看一下哦。请看一下这个图哈，基本上我们往这边走，它是比较开放的空间。那往上走，好，那你们看一下哈，这个是越底下是越封闭的，那这边是一个开放的空间。请问你们有没有什么开放空间的体验过？你们有没有觉得怎样的空间它是很开放的？体育馆。体育馆是其中一个。厕所、房间。厕所跟房间还是不可能的代志，那是不可能的哈，因为厕所跟房间都小小的。操场很好哈。天空。教室。教官室并不会很宽敞，你会觉得很有压迫感，好吗？哦，所以呢，同学有说体育场跟那个操场是的哦。那你们半开放的空间，觉得哪边是？教官室。这些都不算是半开放的哦。化工科。化工科也不算是。建筑科。操场。OK， 同学有说建筑科哈，来哈，假设你们这边旁边都是建筑物围绕起来的，然后但是有一边是对，好，建筑科前面有一个草地，有没有？有个绿地，那东西是一个半开放式的，因为它微缩起来空间，你会觉得说，哎，它入到这个空间之后呢，它应该是属于建筑科的范围。那我去那边的时候，我可以作乱吗？好，你们就会有这样的想法。所以这就是我们空间属性的概念。那半约束的空间，你们觉得哪边有点像半约束的空间？半约束。司令台。司令台里面是不是？司令台的讲台上面，对不对？对，那边有点好，因为它是微缩起来的。你们一进到那边，你会觉得说，虽然是很开阔，但是它被独立了起来，因为它高高在上。好，那什么是封闭的空间？教官室。不用再说教官室了，你很常去，对不对，同学？好，你们觉得半约束的空间是类似？教室。教室不算哦，教室因为你厕所很像，对不对？但是，房间还不太算，因为房间你的范围还蛮大的。如果说是厕所，假设我们学校厕所好了，它把隔板做得很高，一直到天花板，你会觉得说很压迫，因为我们学校厕所其实小小的嘛，哦，这个是有一个封闭的空间的感受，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刚刚是平面的哦，平面的，那我们现在看一下立体的。立体的，我们先来看一下，也是一样，往这边就是越大越宏伟的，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这边不会吗？来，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哈，宽敞的环绕空间，就像一个牌坊一样，但这个牌坊的那个范围是比较大的。你看哪里？桥底很好哈。来这边有个人，这个人是你们的比例哦，好，你看这个人的高度大概。
假想你自己就是180好了，好不好？好，这个人的高度是180，你人站在这样子的桥底下，好，你会感觉说，哎，它虽然是很宽敞，但是有被什么东西包围住一样。那这个呢？这个人这么小一个，好，然后这个人就在这2个很大的东西的旁边。棒球场，对，因为棒球场它是环绕的嘛，对不对？然后人是站在那个里面，所以你会觉得说，好像外面的东西很雄伟。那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例子？新庄棒球场。好了，你又说棒球场了。鲤鱼潭。鲤鱼潭那个是很开阔，你觉得它很雄伟吗？因为山很雄伟啊。山很雄伟，其实那边山还算是比较平易近人。哦，所以你们感受就是喜欢的棒球，然后还有跟花莲有关系的，但就是不算雄伟啊。除非你跟我一样矮，我会觉得篮筐很雄，那个篮筐很雄伟。不是啊，你这么高，对不对？你应该觉得篮筐很近。哦，所以你们有没有去啊？清水断崖。县政府不会哦，所以你们球场对你们概念而言，它是很雄伟的。那你们有没有去过？就是在海边那边，不是有一个储油桶之类的吗？那个储油桶很大个。好，没关系，我们等一下看照片哦。来，压迫的空间，压迫空间有两种，一个就是2面墙壁很近，有没有？你会觉得说这很压迫，尤其是它外面的墙壁很高的时候，你会觉得说这个压迫感很大。第2种就是它很矮。请问一下，你们觉得这间教室多高？1、2、2、3公尺，3米，2公尺半。等一下，刚才说3米的人举个手。哎，怎么这么多人？我跟就你嘛，好，请放下。你们觉得他比3米还要高的举个手。并没有人。哎，你们班最高的男生是谁？我陈彦勋。这个。真的吗？站起来，站起来。站起来。害羞啦。50公尺了。哦，哎，多高？186。186。OK， 来，同学再站一下，给同学单一下比例。快点。来，你看哦，它这样子是186公分高，那它的2倍会撞到天花板吗？会。会撞到。那它的它1.5倍呢？会。也会撞到天花板。会。应该会。就他一个人，再加上他半个人的高度，会不会撞到天花板？不会。不会。所以呢，这个建筑物的高度就是186加上93嘛，186公分嘛，然后加上半个人高就是93嘛，加起来多少啊？270几。270几，谢谢，请坐下。所以它这个楼高是不是快接近300？对不对？所以刚才同学有人说200多公分高，这个不对的哦。好，大概就是3米，或者比3米还要再多一点点，好不好？3米少一点点。不会，因为你们的视角是从底下看上去的，所以你看同学会觉得，哎，他好像有比较矮。但是其实如果你站在跟他同样的高度去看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其实他的身高是2倍这个楼高差不多的。这是因为你视角的关系不一样哦。好，你站的地方不一样。如果你是小朋友是不是站得很低，然后去看东西的时候，他会觉得说每个东西都好高哦。对。好，但是当你长大了之后，你看其他东西就觉得怎么小小的。所以你们不是会有一种经验吗？你家里的东西是一模一样的，但你小时候看就是说这个东西怎么这么圆这么大，但你当长大了你去看的时候，发现说你伸手就拿得到了，你伸手就可以，你这样子看就可以看到了，好吧？那个感受会是不一样的，随着你们年龄的成长。OK， 那不确定的空间呢？迷宫。哎，迷宫嘛，对不对？好，那有什么东西你们会觉得这个空间还是很不确定的？刚进来花东的时候。这是前途的方向。花山为什么？可以拉扯。不确定的空间啊。这种就可以拉扯。还有什么？女孩子应该最喜欢的。对啊，这个样。鬼屋。好，鬼屋那是因为光线昏暗，然后它的走道做得非常的弯弯曲曲嘛，还有什么？我记得好像可以把这拆掉。你们有没有去过百货公司？百货公司你进去，它不是把你动线弄得很乱吗？你永远不知道出口在哪里，所以你每个摊位都逛过了，所以这不确定的空间有这种。
有那种好，来同学，请问一下哦。这个是我们的神殿哈，神殿这个人只有这么小一个，然后他所看到的这个建筑物的范围是这么大一个。请问一下，如果你站在这个空间里面，你会有怎样的感受？描写压迫感。你会觉得这里很渺小，对。所以以前的神殿给你的感觉就是需要他给人民的感觉就是，我走到这边来，我觉得自己好渺小哦，所以我要崇敬这个神。所以这是之前做这个建筑物的人他的心里的想法，我就是要让你觉得自己渺小。好，那这个嘞，这是自由广场嘛，很大，对不对？很大，对不对？这个广场是一个很大的空间，所以你在这边的时候，是不是会觉得，很宽敞，然后心情很开心这样？那这个嘞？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香港的什么？公寓嘛，对不对？刚才有同学要讲的。好，这个公寓嘞，非常的不要说乱，它是不是很拥挤？对。感觉生活在这边是有一种压迫感的，它非常的拥挤，哦。这跟你们家不一样，你们家都很漂亮。没有，我家都比较。OK， 所以呢，你们看一下，所谓空间的定义就是你实质的东西，像你们在这间教室里面是墙壁跟楼板把围缩起来的一个空间。所以呢，我们经过排列跟就是实体的物体经过排列跟堆砌之后所剩下来的空白处就是空间。好，这是空间的定义。那但是我们的物体跟我们的物体是建筑物、树、凉亭、课桌椅这些东西所微缩出来之后，剩下的空间是你们的。不过，其实空间不是剩下来的，而是我们人类需要这样子使用的用途、这样的环境，所以才会有空间的产生。所以这些墙壁，你们旁边看到这些墙壁，其实都是非主要的。最主要的是现在萎缩起来的这个里面的空间，有没有？你们平常看一个东西，看到我们那个第一排教室跟第二排教室中间的那块草坪，你会觉得说，这个草坪啊，这里面有树啊，有什么。但是其实你们要想象一下，换个方式去想，我们看到的不是实体的东西，而是它所微缩出来剩下的那一块，那才是我们主要的东西。好，所以等一下呢，请你们现在有39个人嘛？你们现在是6个人一桌，是不是？对。是6个人一人一桌。有谁一人一桌？哦。好，因为我准备了5组积木。那希望说你们可不可以就是8个人一组？移动一下椅子，8个人一组。可以吗？第一排的同学就另外2个人坐在前面。第一排的同学另外2个人坐在前面，可以吗？就是我们现在要8个人一组，那所以你们这一桌是6个人嘛？那可以说。